多少钱啊5.2块。5.2块啊！是啊，上回我买才3.7块嘞。现在什么都起价喽。以前买糖是1.9块9毛半，现在2.9毛半。石油以前是6块多，现在11块多了。沙丁鱼以前是6块多，现在要10块多了。车子以前是6.9块，现在要13块啦。现在什么都起价啦，起！哇，这些东西越来越贵，我们的生活真的是很惨哎。我的阿伯呀，在外国，我都叫他不要回来了，我自己都要移民了。哎，老板娘，移民啊是解决不了问题的。我们在这里土生土长，亲戚朋友全部在这里，你谁得咩？现在大选要来了，我们就是要善用手中的一票，推翻国政，以争取改变。西蒙政府上台之后就会废除这个 GST， 东西就没有这么贵，然后会稳定油价，然后会检讨和废除收费大道，这样我们的日子就更好过嘞。好啊，5.3.8。